大家好，今天带来的是唐代诗人白居易的《长恨歌》。它是一首长篇叙事诗，描写的是唐玄宗李隆基和杨贵妃的爱情悲剧。这首长诗还附带有一个很长的传记，是唐代另一位作家陈洪写的《长恨歌传》，大家可以稍微了解一下。其所要表达的内容和白居易的《长恨歌》内容差不多，也可以说陈洪写的这篇传记是白居易《长恨歌》的白话版本。我们今天讲的是白居易的《长恨歌》，而陈洪写的《长恨歌传》我们在这里不做重点讲述，只做一般性了解。白居易的《长恨歌》主要内容写的是唐明皇李隆基，也叫唐玄宗，他和杨贵妃的爱情悲剧。整篇作品缠绵悱恻，婉转动人，艺术魅力经久不衰。想要了解这首长诗，首先我们得从故事的背景开始讲起。唐玄宗是唐朝在位时间最长的皇帝，是武则天的孙子，是唐睿宗李旦的第3个儿子，故又称为李三郎。细心的观众朋友，如果看过杨贵妃在马嵬坡赐死的电视连续剧中的那个场景，杨贵妃在死之前转过头来叫了一声三郎，就知道这是对唐明皇李隆基的昵称。唐玄宗的前半生英明果断，善用贤臣，励精图治，把大唐帝国推到了军事文化、政治经济全面强盛的顶点，开创了唐朝极盛时期开元盛世。再加上贞观之治，也为后来全盛的开元盛世奠定了重要的基础，把中国传统农业社会推向了鼎盛时期，并且巩固了多民族国家的统一，社会经济达到空前繁荣。然而他的后半生却毁在杨贵妃的手里。俗话说，自古红颜多祸水。自从有了杨贵妃，唐玄宗就逐渐开始不理朝政，整日和女人饮酒作乐，纵情歌舞。自从开创了盛世之后，李隆基逐渐开始于满足，沉溺于享乐，没有了之前治理国家的雄心壮志，也没有改革时的节俭之风。唐玄宗开始变得骄奢淫逸，挥霍无度。后宫虽然有佳丽3000如云，但是没有一个能让他满意的。不过唐玄宗本人多才多艺，精通书法和音律，他创作的道教名曲《霓裳羽衣曲》，也叫《霓裳羽衣舞》，表现了中国道教的神仙故事，是唐代宫廷乐舞的代表作，也是音乐舞蹈史上的一颗璀璨的明珠，写的是唐玄宗向往神仙而去月宫见到仙女的神话。其舞蹈、音乐、服饰等等都着力描绘虚无缥缈的仙境和舞姿婆娑的仙女形象，给人以身临其境的艺术感受。而杨玉环，也就是杨贵妃，通晓音律，也很聪明，擅长歌舞，深得唐玄宗的喜欢。为了讨杨贵妃的欢心，李隆基可谓煞费苦心。为了迎合他喜欢服装的心理，有专门为贵妃服务的700多人给他做衣服。为了让他吃上喜欢的荔枝，李隆基还下令开辟了从岭南到京城长安的几千里道路，以便荔枝能及时快马加鞭地运送到长安。自从有了杨贵妃，李隆基的奢侈之风越来越盛行。这俗话说，一人得道，鸡犬升天。杨贵妃的哥哥杨国忠也平步青云，
坐上了唐朝宰相。杨贵妃的姐姐们也得到了巨大的实惠，大姐封为韩国夫人，三姐封为虢国夫人，八姐封为秦国夫人，而其他的兄长们也有封赏，都做了朝中的高官。杨国忠的权势无人能比，兄妹二人的辉煌时期，同时也为日后的悲惨结局埋下了沉重的伏笔。由于唐玄宗在位后期宠幸杨贵妃，沉溺于酒色之中，逐渐怠慢朝政，任用奸臣李林甫、杨国忠等等，加上政策失误和重用安禄山等塞外民族，试图来稳定唐王朝的边疆，结果导致了长达7年之久的安史之乱，使得唐朝由盛转衰，付出了惨痛的代价，使唐朝的元气大伤。李隆基在长安沦陷之前，带着杨贵妃还有杨国忠等仓皇出逃，行至马嵬坡的时候，随行将士们发生了哗变，要求杀掉杨国忠，又逼迫李隆基缢死杨贵妃。文中李隆基和杨贵妃在马嵬坡生死离别的一幕，也是把整首作品的基调推到了高潮。文中说，唐玄宗被逼无奈，杨贵妃被拉去送死，她头上的饰品散落一地，没有人捡拾。那种凄惨荒凉的场景让唐玄宗悲痛不已。之后唐玄宗逃到了成都，也就是文中提到的蜀，后来平息了叛乱。唐玄宗在回京城长安的路上，再次途经马嵬坡，看到当时处死杨贵妃的地方荒凉凄楚，惨不忍睹，不由得老泪纵横，思念成疾，痛不欲生，终年78岁。在这里有必要解释一下安史之乱。安史之乱又称为天宝之乱，安指的是安禄山，史指的是史思明。安史之乱指安禄山和史思明他们起兵反对唐王朝的一次叛乱，主要的起因是安禄山精锐军队已达到了15万，拥兵边陲，获得唐玄宗的宠幸，招致了宰相杨国忠的记恨，两人因此交恶，而唐玄宗又不加以干预，安禄山心存不满，积怨已深，而且手握重兵，以讨伐之名举兵叛唐称帝。安史之乱历经7年之久，对唐朝后期的政治、经济、文化、军事等方面的影响极其严重和深远，也是唐朝盛极而衰的转折点。不仅结束了盛唐的神话，而且唐朝的百年基业也从此走上了下坡路，一去不回头，往昔的繁华也成为了回忆，而杨贵妃也成了政治和战争的牺牲品。历史上对唐玄宗的评价褒贬不一，当代伟人毛泽东在对唐明皇的评价中这样写道：唐明皇不会做皇帝，前半辈会做，后半辈不会做。在白居易的《长恨歌》中，长恨是诗歌的主题，但是诗人不是直接叙述，而是让人们自己去揣摩，去回味。长恨实际上指的就是爱恨情仇，五味杂陈。由于这首叙事诗篇幅很长，为了便于讲解，也为了让大家更容易理解，我把整首诗分成了15个小段，一段一段的往下讲。下面就请跟我一同欣赏这首诗吧。《长恨歌》唐代
白居易。汉皇重色思倾国，御宇多年求不得。杨家有女初长成，养在深闺人未识。天生丽质难自弃，一朝选在君王侧。回眸一笑百媚生，六宫粉黛无颜色。这一段的意思是说，唐明皇喜欢美丽的女人，总想找个绝代佳人，可是统治全国多年，竟然找不到一个称心如意的。听说杨家有个女儿刚刚长大，娇艳无比，养在深闺之中，外人并不知道她美丽绝伦。天生丽质让她很难在人世间长久的埋没，果然有朝一日就被选在皇帝的身边做妃嫔。她回眸一笑的时候，千姿百态，娇媚横生，六宫妃嫔一个个都黯然失色。在这里，粉黛指的是古代女性的化妆品，粉用来抹脸，黛用来描眉。六宫粉黛在此处指的是六宫中的美女。春寒赐浴华清池，温泉水滑洗凝脂。侍儿扶起娇无力，始是新承恩泽时。云鬓花颜金步摇，芙蓉帐暖度春宵。春宵苦短日高起，从此君王不早朝。这一段是说，春寒料峭，天气寒冷，皇帝赐他到华清池沐浴洗澡，温润的泉水洗涤滋润着白嫩的肌肤。侍女们搀扶着他，就好像出水芙蓉，软弱娇羞无力。从此他开始得到皇帝的恩宠。杨贵妃的鬓发如云，脸似花，她头上戴着金步摇，在芙蓉帐里和皇帝度着温暖的春宵。只恨春宵太短暂，一觉就睡到太阳高高升起，君王深恋儿女情长，从此再也不早朝了。在这里，金步摇指的是一种插在头发上的首饰，用金银丝盘成花的形状，上面点缀的有垂珠或者是流苏之类的，走路的时候摇曳生姿，看上去非常的有女人味道。我们来看第3段，承欢侍宴无闲暇，春从春游夜专夜。后宫佳丽3000人，3000宠爱在一身。金屋妆成娇侍夜，玉楼宴罢醉和春。姐妹弟兄皆列土，可怜光彩生门户。这一段是说，承蒙了皇上的恩宠，杨贵妃忙得没有片刻闲暇。春日里，白天陪着皇上一起出游，到了夜晚，每每被皇帝宠幸，同床共枕，形影不离。后宫中的美女如云，可是都打动不了皇帝的心。而杨玉环，也就是杨贵妃，皇帝只宠爱她一个人。杨贵妃在金屋中梳妆打扮，夜夜撒娇，和皇帝不离分。在玉楼上酒酣宴罢，伴随着醉意，更添了几许
春心荡漾。由于杨贵妃被皇帝宠爱有加，她的兄弟姐妹们都被分封土地，授予官衔，杨氏门庭光彩照人，无比显赫，实在是令人羡慕向往。我们来看第4段。遂令天下父母心，不重生男重生女。离宫高处入青云，仙乐风飘处处闻。缓歌慢舞凝丝竹，近日君王看不足。渔阳鼙鼓动地来，惊破霓裳羽衣曲。这段是说，由于杨贵妃受到了极大的恩宠，于是那些个天下做父母的人都改变了主意，他们变得不重视生男孩，而是重视生女孩。在骊山北路的华清宫，玉宇琼楼高耸入云，音乐声随风飘向四面八方，到处都能听到。轻歌慢舞和着丝竹管弦的节拍，旋律悠扬传神。此时的唐玄宗终日观看，怎么看也觉得不满足。忽然间，渔阳战鼓声声响彻天宇，震动宫阙，惊坏了跳舞的歌舞伎们，于是停止了演奏霓裳羽衣曲。至此，安史之乱拉开了帷幕。我们来看第5段。九重城阙烟尘生，千城万骑西南行。翠华遥遥行复止，西出都门百余里。六军不发无奈何，宛转蛾眉马前死。花钿委地无人收，翠翘金雀玉搔头。这一段的意思是说，安史之乱发生后，皇帝兵马仓皇地逃入西南。特别是在这一段中呢，也写到了唐玄宗和杨贵妃的爱情走向了毁灭。他们在马嵬坡生死别离的一幕，六军不发，要求处死杨贵妃，是愤于唐玄宗迷恋女色，祸国殃民。杨贵妃的死在整个故事中是一个关键性的情节，在这之后，他们的爱情才成为了一场悲剧。九重城楼与宫阙，烽火连天，战事不断，千军万马护佑着君王，一直向西南方向逃亡。皇帝仪仗队车队走走停停，翠华龙旗一路迎风飘摇，队伍走走又停停，到了距离长安100多里的马嵬坡。这个时候，御林军不向前进发了，他们要求当场赐死杨贵妃。唐玄宗迫于压力，无可奈何，只得在马嵬坡下缢死杨贵妃。至此，哀怨缠绵的美人杨贵妃最终死在了马嵬坡。她死的时候，头上那些珍贵的饰品，金雀钗、玉簪被抛洒满地，无人捡拾。我们来看第6段。君王掩面救不得，回看血泪香河流。黄埃散漫风萧索，元战营淤灯渐隔。峨眉山下少人行，旌旗无光日色薄。蜀江水碧蜀山青，圣主昭昭
穆穆其。这一段是说，皇帝想救又没有办法救，回过头看到贵妃的血和泪流淌满地，那惨死的场景使得唐玄宗掩面泣不成声。此时风刮起黄尘，格外萧索，皇帝的车队回环曲折，穿行在栈道上，登上了剑阁古道。俯瞰峨眉山下，路途险要，蜀道艰难，行人稀少，旌旗暗淡无光，日色已近黄昏。蜀地的山清水秀，碧波荡漾，使得皇帝更加伤心，更加思念往日和杨贵妃朝朝暮暮的爱情。我们来看第7段。行宫见月伤心色，夜雨闻铃肠断声。天旋地转回龙驭，到此踌躇不能去。马嵬坡下泥土中，不见玉颜空死处。君臣相顾尽沾衣，东望都门信马归。在这一段里写的是唐玄宗在行宫里一看到月色就伤心欲绝，夜里一听到铃声就痛苦断肠。等时局好转，战乱平息，皇帝的车马重又返回长安。在经过马嵬坡时，睹物思人，徘徊不前，不忍离去。马嵬坡下再也看不到杨贵妃的美丽容颜，只有杨贵妃的坟在荒凉的黄土中。君看臣来，臣望君，相看个个泪湿衣襟。东望长安心伤悲，任凭马儿自顾前行。我们来看第8段。归来池苑皆依旧，太液芙蓉未央柳。芙蓉如面柳如眉，对此如何不泪垂。春风桃李花开叶，秋雨梧桐叶落时。西宫南内多秋草，落叶满阶红不扫。回到了长安，走进宫殿看，太液池上的芙蓉花，未央宫中的垂杨柳，还有河池花苑，它们依旧都在。芙蓉花开得像杨玉环的脸，杨柳叶好似她的眉毛。此情此景，叫唐玄宗如何不伤心垂泪。春风吹开了桃李花，一切依旧。可悲哀的是，如今已物是人非，秋雨滴落在梧桐叶上，不胜凄凉落寞。兴庆宫和甘露殿到处秋草丛生，落叶飘满台阶，一片萧条。许久不见有人来打扫。来看第9段。梨园弟子白发新，椒房阿监青娥老。西殿迎妃思悄然，孤灯挑尽未成眠。迟迟钟鼓初长夜，耿耿星河欲曙天。鸳鸯瓦冷霜华重，翡翠清寒谁与共。这一段的意思是说，当年梨园弟子个个新添了白发，后宫中的妃子们、女官们个个都红颜褪尽，
人衰老。到了晚上，宫殿里流萤飞舞，唐玄宗终夜思念着杨贵妃，即使孤灯犹尽，仍然难以入睡。细数着迟迟缓缓的钟鼓声，越数越觉得黑夜漫长，星河泛白，天快要亮了。鸳鸯瓦片上的霜花重生，冰冷的翡翠被里，谁能与君王同眠共枕呢？来看第10段。悠悠生死别经年，魂魄不曾来入梦。灵穷道士洪都客，能以京城治魂魄。未感君王辗转思，遂教方士殷勤觅。排空玉气奔如电，升天入地求之遍。这一段是说，生离死别远悠悠，至今已经过去1年了。杨贵妃的魂魄在何方？为什么不曾来到我的梦中？听说有个四川灵穷的道士来到了长安，他能用京城招来贵妃的魂魄。唐玄宗思念杨贵妃的情谊，让这位道士非常的感动，于是方士尽力去寻觅贵妃的魂魄。方士就是道士，他腾云驾雾如闪电，上天下地找了个遍。来看第11段。上穷碧落下黄泉，两处茫茫皆不见。忽闻海上有仙山，山在虚无缥缈间。楼阁玲珑五云起，其中绰约多仙子。中有一人字太真，雪肤花貌参差是。这一段是说，方士找遍了9天之上，寻遍了9地之下，却还是天苍苍地茫茫，怎么样也找不到。忽然听说在东海上有座仙山，叫蓬莱山。仙山耸立在云端，云来雾去缥缈间。华美精巧的楼阁被五彩云霞托起，在那里面，体态柔美轻盈的仙女数之不尽，一个个风姿绰约。其中有一个人字太真，肌肤如雪，面貌如花，跟杨玉环长得差不多，好像就是君王要找的那个人。来看第12段。金阙西厢叩玉钟，转教小玉报双成。闻道汉家天子使，九华帐里梦魂惊。揽衣推枕起徘徊，珠箔银屏已里开。云鬓半偏星睡觉，花冠不整下堂来。这段是说，方士来到金阙西厢房，叩响玉雕做的院门。他托付侍女小玉，叫双成，也就是太真的侍女，通报一声。太真也就是长得像杨贵妃的那个仙女，听说唐朝君王派来的使者到了，从华美的帐子里惊醒过来，立刻穿上衣服，推开枕头，走出睡帐。珠帘和银饰的屏风帘子接连不断地被一层层地打开了，
由于他刚刚才睡醒，办书者的发髻还来不及梳妆打扮，花冠不整就匆匆地跑到堂下来。来看第13段。风吹仙袂飘摇举，犹似霓裳羽衣舞。玉容落墨泪阑干，梨花一枝春带雨。含情凝碧谢君王，一别音容两渺茫。朝阳殿里恩爱绝，蓬莱宫中日月长。这一段是说，轻柔的仙风吹拂着衣袖，微微飘动，就像当年贵妃的霓裳羽衣舞。只见太真寂寞忧愁的脸上泪水长流，犹如春天一枝带雨的梨花。含情脉脉地凝望着天子，他托付方士向君王深深致谢。自从马嵬坡上长别后，音讯颜容两渺茫。朝阳殿里和杨贵妃的情缘早已断绝，蓬莱宫中度时日，仙境悠悠万古长。来看第14段。回头下望人寰处，不见长安见尘雾。唯将旧物表深情，钿合金钗即将去。钗留一股合一扇，钗擘黄金分何殿。但令心似金殿间，天上人间会相见。这一段是说，回头俯身从仙境向下遥望人世间，看不到魂牵梦绕的大唐长安，只看到茫茫的晨雾。只有拜托方士寄去当年唐玄宗送给我的信物钿合金钗，来表达我的深情和怀念，或许也能借此慰藉君王。金钗和钿合，我和君王各自留一半，但愿我们相爱的心就像黄金宝殿一样忠贞坚硬，不管是天上还是人间，终有一天我们会相见。来看第15段，也是整首诗的最后一段了。临别殷勤重寄词，词中有事两心知。7月7日长生殿，夜半无人私语时。在天愿作比翼鸟，在地愿为连理枝。天长地久有时尽，此恨绵绵无绝期。太真仙女在方士即将临别的时候，又重新殷勤地寄语给君王，表达自己的情思。寄语中的誓言只有君王和我知道。当年7月7日在长生殿中，夜半无人，我俩窃窃私语，共起山盟海誓。在天愿为比翼双飞鸟，在地愿为并生的连理枝，永不分离。即使天长地久，总会有终了之时，唯有这生死遗恨，却永远没有期限，无穷无尽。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对于白居易《长恨歌》的讲解到此就告一段落了。感谢您在百忙之中收看本期视频。如果您对这首长篇叙事诗有更深入的理解和看法，请您在下方评论区留言。再次感谢您的收看，下期我们再见。